Hello，大家好。因为最近买了一个麦克风，所以以后就打算用麦克风来给大家录制一些视频，分享一些素材了。因为群内蛮多小伙伴问我有没有免费可商用的音效素材，然后今天就去网上买了一份。这里一共是包含了800首商用纯音乐，都是 CC0协议的。标注的还都是蛮清楚的。大部分来源的都是一些国外的网站，然后从国外网站上下载下来的，都是可以免费使用的。大家可以制作视频的时候可以任意使用，然后里面的分类也都是进行了中文分类，然后有一些特效的素材啊，特效的音乐，是。然后还有一些适合 vlog 的拍摄的音效，是比较偏欢快系的，可以看到素材还是蛮多的。然后里面都进行了中文的分类，大家可以点开看一下。一些适合拍宣传片的。效果也都是还不错，希望大家喜欢。这些视频就到这，然后我给大家把下载地址放在了视频简介处，立马也放在了视频简介处，希望大家喜欢。